另外这个很特别哦，解放军当这个时候也是搜集参数的一个好时机啊，所以解放军哈、这个815A 电子侦察船如影随形，一直在那个附近。据说哈、美国航母的舰载机看到之后一就决定要停飞啊，就暂停起降了，因为担心参数会被抓到。所以呢，这个他当然就是搜集处理这个资料，是一艘这个情报舰，但他的这个侦搜能力很厉害。然后还有一个讯息，我觉得蛮不寻常的，南海战略态势感知哦、公布了美国航母罗斯福号的航机图，4月17号到4月24号，你看到哈、时间是跟年度这个军演是有重复。那照理说哈、美国这么大动作的军演，你航母刚好在附近，是不是来撞？一下声势啊，来助威一下，但是没有哦。4月18号，他经过巴士海峡再次进入南海，然后4月19到22号怎样啊？经过南沙群岛以北，然后呢，他就跑到新加坡方向去了，然后马上又进入泰国，在这个部分完全没有停留，所以大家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呢？哈，他为什么不停下来，至少拍几张照片也好啊？因为他这个在这先遣部队，以后变成航母的时候，先做扫荡。现在不是先壮威之后先离开，因为这个时候分工，因为航母往往是做战略牵制，它不在战场这边跟做缴获。那我们知道今年2024的肩并肩有几个特色，第一个我们知道这一次的肩并肩这个军力跟去年的军力啊盖的，但是问题是时间拉得很长，它时间拉得很长，总共拉了就是我们讲的19天，去年只有2个礼拜。今年的话，你看拉到19天，对，天数增加了，科目就变多了。那第二个，我们要去年的时候没有中导，这次中导来了。对，这个我们讲中程的导弹，这个中程导弹可以挂核弹的嘞，然后直接部署在菲律宾。去年没有啊，今年换下这个中共对这一方面，对这一个方面，它反应蛮强烈的，蛮强的。对你这个针对性非常的清楚，这个中导放在菲律宾，那个你这用意为何？就是把整个的浙江包含福建、包含江西、包含广东，还有部分的广西涵挂进去了，因为它2000公里整个进去，而且可以挂核弹在这个地方，所以就知道这个针对性太强了。所以为什么这一次布林肯到大陆去访问，他的面色凝重，感觉到非常的严肃，吃小笼包笑不出来，因为他食之无味。问题是现在他过去的时候刚好就在肩并肩，然后这个他在这边吃上海吃小笼包，到又要到北京去，变成这个状况，他压力非常的大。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去年的是2个国家，这次是4个国家，因为包含法国，包含要澳大利亚也加进来。去年法国跟澳大利亚，包含日本，包含印度，是派的是观察员，那现在的法国跟这个澳大利亚派的是正式的，只是要带小兵你来参演。是这个状况，但是问题是国家数增加了，去年2个国家，现在变成4个国家参演了，其他的将军，你看这个815这个电侦船啊、它的这个影响有多大？像这个演习的这个很重要，就刚好就是做勤收。那815的话，刚好就是做电子评估，刚好对你整个都包含吕宋岛、巴拉望岛，甚至一到明达纳尔，整个看一遍，整个所有的不管是雷达系统，或这个是对空搜索或者对海搜索雷达，还有空用雷达，通通把这些评估收进来。收进来之后回去再分析，为什么平常所收的不如这两个礼拜所收到的？你收了这一年，那不如这2个礼拜好好的来收一收。对，因为说相关的这个频谱，将来打仗的时候，我们知道打仗打电战呐、电子战呐，电战是软杀，复杂电子环境，而且中共目前不是他这个4个军种、4个兵种，不要忘了，这边还有一个叫讯息啊，讯息这个讯息的话，这个兵种当中就是收集这些。那815的话。它这个是多功能，因为我们知道飞机上所载的是有限的，因为空载，但是海上的815不一样，所有功能通通都有，都有，整个都，因为毕竟电子侦察船的上面的装备非常的多，对，在空中它可以收集航母的讯息，那当然收集啊，它是收集，你只要是无线，甚至无线电通联，所以这会是罗斯福号航母离开的原因之一吗？对，一样，它一样收集进去，对，815它整个的蓝海通通都在收集，那你这样的话，包含它。里面的这些无线电通信、电子频谱，还包括无线通信，通通接收。可能卫星它的海空通联，还有空跟卫星的通联它也在做接收。那接收它有的是风包，但风包可以破。你这是刚好这个是个机会，可以破它的风包，因为它这些都是在有机密、有加密的。那有加密可以破，搞不好被破了之后，中国大陆也不会说，因为将来打仗的时候，这个时候就用了。因为我们知道为什么。美军的这些
RC135、哦、一直在这边做，或者一批站一直在那边做收，这一次刚好送到家门口，送到家门口哪有不收的，而且就在南海的海域不收，对，一定是这个样子，大好机会，所以这个815的功能非常的多，然后就在那边做巡航。对，难怪一看到他这个美国的这个航母舰载机就立刻停止了起降。张军继续谈一下这个中东的一个情况哈，黎巴嫩真主党呢最近向这个以色列的边境城市发射了数十枚克沙丘火箭啊，然后当然这个以军也会还击，空袭了40处的目标，其中我们看到真主党半数指挥官都被歼灭，那接下来这个目标这个拉法就更容易了，张军。对，因为现在的话这个拉法这个地方啊，那个哈马斯组织在其实在第一波在去年的10月7号的时候，第一波的时候它的火药它的火箭弹就用了大部分了，那后续的话整个我看整个以色列把这个加沙炸成这个样子，它的战力这个哈马斯组织它已经支离破碎了，那现在能够发射这个几十枚的这我们讲到的克丘沙哈、这个火箭弹的火箭呢、那聊胜于无，因为对以色列来看的话所能造成的损害毕竟不多了，那 是 有限的，但是问题是将来以色列整个把这个加萨把南加萨整个扫荡完毕之后怎么样去这样子的话，他怎么样去收拾这些相当的残局，会这个样子，你这个炸得那么残破，这些人难民怎么办，那么多的难民怎么样去处理，国际上的压力怎么办，他不在思考当中的问题是这笔账血债啊，对，这个血债的话，这种记录包含这个北部的黎巴嫩的真主党，还有东边的叙利亚的这些，包含圣城旅这些，人家他这个人家没办法报复，因为他已经这个加萨的哈马斯已经没有还击能力了。对，可是哈马斯因为以色列目标就是消灭哈马斯啊，所以最近哈马斯再度发生啊，我们还在啊， 对不对啊？打不死啊啊！所以以色列到此刻为止，他所设定的目标几乎都没有达成。对，当然对于纳坦雅胡来讲，跟拜登一样，不能停，对不对？对，必须要继续打下去，他的政权才能够持续啊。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